远离城市的喧嚣，回乡创业，妻儿老小不失人间欢乐。近四十，再取程，踏未知。在适当处转弯，对不友善避让。坎坷，险阻，披荆斩棘，无所畏惧。踏破黑暗，冲出黎明。成功失败不必在意，因为一直有忠诚的伙伴奉陪到底。登峰造极，非我所想，洗尽铅华，方得始终。